谢谢各位观众，下半场准时回来。下半场第一个节目呢，是我们国乐团大家最期待的，我们 C 团的小朋友的演出。那 C 团的小朋友呢，他们参加我们的乐团呢，其实短短不到一年的时间，他们虽然人小，但是他们志气高，他们回家都是拼命的练习。待会儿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 C 团的孩子们很可爱的样子，他们有的甚至脚还碰不到地板，乐器还比他的人还高。他们在后台呢，刚刚死命的抱着他们的乐器，老师跟他们说你们可以先放下来没关系，他们说不要，他们就是要一直抱着。那这个 C 团的孩子们呢，他们看着他们 B 团 A 团的大哥哥大姐姐，他们以 A 团的孩子们为目标，希望自己将来可以跟 A 团的大哥哥大姐姐一样棒。所以现在就让我们掌声来欢迎我们 C 团为我们带来可爱的两首曲子，掌声欢迎 C 团的孩子们。为他们担任指挥的是我们的张玉婷老师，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玉婷老师。
哇，我们的小朋友是不是真的很可爱？再一次热情的掌声给我们 C 团所有的孩子们，你们真的好棒！